别碰他！我在余光中仿佛看见我们在哪儿，也曾像一朵花开，相遇在开满万花的庭外，也曾像一首歌，相遇在自己天籁，留白是表白。长义也是我的恋人。纪云禾，让你嘴欠，活该。不过，红红应该能好吧？大尾巴鱼，哎呦，这都过了一宿了，还生气呢？哦，这事关重大，实在是得生气。这事做得太不妥，只是。昨日事态实在太过于紧急，我没来得及多想，实在是有失妥当，没管住自己的嘴。哎呦，你就别生气了嘛，原谅我吧，好不好？你就当是被狗咬了一块好了。狗？哎呀，你这么生气，是不是因为那是你的初吻？那我也是啊。哎呀，大尾巴鱼，好大的鱼腥味，你被关了这么多天都臭了，大尾巴鱼。你要不要去沐浴？我一定好好伺候你。如果我能让你觉得开心，你是不是就会原谅我了？好，那就这么说定了，我保证让你洗得痛快，绝对不亏。水虽然少点儿，但总归是有水的嘛。来来来，我帮你啊。来吧，怎么样？有了水，心情是不是好了一点啊？只要你能原谅我，让我干什么都行。想要什么，你跟我说。你们道歉的礼仪还真挺特别的。喜欢吗？来。是不是很感动啊？掉进去了，我帮你。大尾巴鱼，其实你不原谅我也没关系的，是我做错了事。这几天，我本来是想着找一些好吃的好玩的来哄哄你。但是一直不得法，最后就只剩下这个不值钱的小东西了。我不认识其他鲛人，不知道你们喜欢什么。但是流离在外，孤独无依的人，最想念的应该就是家了吧。这个海螺虽不像其他法器那么珍贵，但听说它能听到海的声音。希望你在孤独无依的时候，他能够让你开心点。每双眼睛都是雨，眼前沧海的一滴，时光如梦盘旋成了你，一和发起涟漪，我像风在飞行，经过入海的星星。
什么对我这么好？因为我喜欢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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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心悦你，想和你成为恋人，想时时刻刻和你在一起。可是我们认识的时间不长，可你帮我护我，对我毫无保留。大尾巴鱼，喜欢这件事情呢，无关时间长短，只关乎于你的心。你呢？你喜欢我吗？你会时不时的想起我吗？想不想跟我在一起？嗯？要不，我再亲你一下，让你好好想清楚。父亲说，和喜欢的人要先拥抱，才能亲吻。你是想说两情相悦？